大家好，我是 J，欢迎来到今天的美股复盘。今天大盘又是峰回路转啊，我们看到呢又是一个冲高，然后回落啊，今天是直接高开了，今天是 CPI，然后我们看到 CPI 这一边呢，预期3.3，这个是 year over year 啊年对比来说的话，然后实际3.2，低过预期，所以这应该是一个利好，但是竟然被市场消化成是一个利空的话，那么是不是有别的东西影响了市场的这个判断呢？我们一会儿去探索一下。Hello，您好，我是 J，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你们的美股探索者，记得订阅点赞，这样子就不会错过我的每日更新。好，现在我们开始去看一下股市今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除了 CPI 啊，还有这个是 headline 的这个 CPI inflation 啊，昨天我有解释过这两个的区别啊，可以去那个科一下啊啊科普一下。之前的这个视频，核心 CPI 这一边呢，就是去除了这个食物和能源之后呢，我们得到的一个更加精确的一个通胀的一个数字，我们可以看到4.7是实际上的，然后预期呢是4.8，其实都是好过预期啊。各大投行来说的话，其实估算呢也是一个比较温和一点的这一份 CPI，而实际上出来的呢也是对的，越对越。对比的话也是0.2的这个预期，然后出来的呢也是0.2。在这里啊，我觉得唯一有一个看似好，但是是有雷点的是这一个啊，有多少人就是那个没有工作啊？这个预期呢是23万，前值是22万7千，但是这里实际是24万8。那么失业大军呢开始增长，然后通胀这一边呢物价也是开始下来，代表各大企业的这个营收啊可能不是这么的乐观。我们看到在智能手机那一边，苹果的这个销量下来了然后呢那个高通对吧，对芯片这一方面来说的话，特别是智能手机的营收销量也是下来了非常的多。人工智能的 AI 的芯片的销量，我们也没有看到什么实际的，从微软呐、或者 PLTR 的这一些财报里面看到实际上的一个帮助，所以我们看到股市这几天的情绪面呢是比较低迷一点的。好，先解释一下今天是为什么，就是我们看到这个标普500指数 S&P 500突然从盘中是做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跌幅啊。据 Bloomberg 彭博社这一边的这个叙述呢，就是今天呢其实是有这个30年的国债在卖的，然后那一个需求不是这么的好，所以国债利率呢在盘中就突然的飙升，给科技股造成了一个压力啊。US 30-year bond yield 这里的国债利率呢，我们看到10年都已经涨到4.1了。其实前一天啊，这个十年的国债卖的没这么大的一个问题，我们也就是没有看到那个的利空呢去打压市场啊。但今天30年国债呢就开始出来了，没办法，华尔街的剧本呢还是要继续的。所以这个30年的国债呢就引发了一场就是我们看到的盘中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跌幅。所以标普五百呢就从布林上限直接打到了接近这个下沿线。为什么没有直接打到下沿线呢？相信大家也应该能看到啊，这里有一个多重的底部，然后开始走稳了。这里已经有点是破掉下面的，但是尾盘这个收得非常的好，因为这里是实体打压下去的，但是这里呢是下影线，也就是代表买家开始进入 MACD 开始收窄，所以看一下明天能不能进一步的高开拿下这一个布林中线。在这里呢，如果我们去看一下过往几天的这一个走势的话，我们会发现大盘在走一个 falling wedge 一个在往下走的这一个结构。如果我们跟着点位去走的话，我们可以看到 CPI 呢是看似跳出来了，但其实尾盘这里啊它又跌进去这一个结构里面去了。所以明天如果是高开的话，也就是代表 PPI Producer Price Index 直接是数据之后开盘一个小时数据之后高开的话，最好是能开在这一个点位，也就是4472.6之上，4472.6、4473左右啊。其实现在期指也是在进行中的，我们可以看一下期指现在在哪一个点位，最好能在这个4472的点位上面啊。所以如果我们来到这一边，我们去看期指的话，期指这一会儿是掉下来了，在那个4467啊。其实前面我刚开始做这个视频的时候是那个4472，正正好好的，但这一会儿呢，期指有点翻红，所以亚洲的那个
大盘那一边呢，可能是有点压力，不是这么的好。但是 PPI 的这个数字呢，还没有出来，开盘前1个小时呢，我们是能见到的。而期指一度呢是有这一个冲高的，所以一会儿我们就是看能不能再一次的去收回来啊。本来是大家可以看到这都那个盘后冲到了47.8左右，然后现在呢是之前呢又在47.2的，这一会儿在46.8。看一下一会儿欧洲在那个北美西部时间半夜的时候，开盘的时候能不能再一次带动期指走上44.2之上，然后想办法往上冲，冲往这一个44.85第一压力，然后呢就是想办法拿下这一个44.94，然后进一步的往45.00上方去进攻啊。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震荡呢是越来越小，越来越小，然后没有偏向这一个结构的下方，而是不断的把底部开始去拉高了，就感觉大盘呢是先走大的一个动静啊，大的一个动静，然后开始收窄了，收窄在这一边呢就开始企稳啊，走平，走平之后幅度小的时候就在找这一个突破点，CPI 这里做了一个假的突破，所以我们看一下 PPI 这一边能不能冲上去，如果担心国债的话，国债下周是有卖的，8月14号这一边，所以注意一下。但是这些是短期的，这些国债利率是最高的，因为现在利率倒挂，所以这些3个月、6个月的反而国债利率是更加高的。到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下个星期来说的话，也是有这一个美国零售业的数据也是非常的重要。好，接下来我们去看一下TSLA 特斯拉的这一个走势。特斯拉来说的话，今天算是挺亮眼的，因为今天其实，虽然大盘呢在盘中是砸了一大波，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像那个 Disney 啊、特斯拉，还有那个阿里巴巴呢，都是持绿的，特别是特斯拉在这一边，我记得我做了这个投票看一下大家对这个支撑的看法，然后就是最多的回答就是241是能撑住，暂时来说呢，今天也是应验了这一个，今天特斯拉是直接往高在走的，冲到252压力左右呢，没有能突破过去，所以就是打压下来，但是今天整天一天呢是收绿的，这个算是比较强的了，因为我们看到苹果、英伟达一些别的股票，特别是芯片半导体这边呢，都是比较低迷一点的。一度今天微软、Google 还有苹果呢，涨幅度都超过1%，这几只股票加起来呢，都5、6万亿的市值了在那个护盘。但是我们也看到芯片和半导体其实跌幅也不大，今天更加多的呢，最后的收盘的这个价值来看的话，是一个有点是扯平的一个走势啊，所以就看明天 PPI 指数能不能进一步的企稳往上开始反攻，因为，经过前2天的这一个冲高，sorry 是低开然后高走，今天就直接给你来了一个高开低走的话。明天这个相对来说，散户的这个信心就会少了很多。看一下机构会不会在这个时候，也就是周五是期权的结算日，然后就开始把那个大盘是拉起来了。因为毕竟在这里的来说的话，就比较害怕。毕竟这2天这一个震荡来说的话，幅度是相对来说非常非常的大。好，我们把这一个特斯拉的点位去说一下。特斯拉最近的消息面比较低，今天来说的话，也是X 的这一个 CEO 出来说一下，就是自己呢对于 X 的这个管理呢还是非常的多的，他比较是去做执行这一方面的，而马斯克担当的这一个角色呢，就是帮他去想一些创意，然后这个创意就是看这个X 的这个 CEO 呢，也就是现在的 Twitter 能不能去做这个执行这一方面的，我们可以看到特斯拉在5分钟的时间段非常的漂亮。肩膀、头部、肩膀 （inverse head and shoulders） 均线蓄积完毕，所以这里呢，应该是会有一个不错的，可以看到尾盘这一边如果明天我们看到有进一步的交易量放大的话这里横的有多长，我们看一下竖的能不能多长，再次的往255这一边做一个突破非常的好看。然后如果我们去看这一个结构的话，相信大家都认识啊。因为这个是非常明显的，这一个是一个破底翻，我们可以看到这一个结构来说的话，对吧？
在走这个 double bottom，如果明天这里续集之后能往上冲的话，这个 W 的瓶颈是在这个251.23左右的一个部位啊，因为这个对应的是这一个大的点位，如果这里能被收下，就能挑战253.8和255左右的一个大支撑，然后就是往260这个方向去进缓了。暂时来说的话，这个趋势还是挺漂亮的，对于特斯拉，如果要做一个比较漂亮的反弹，能不能反转就要再继续的看呢。今天盘后，IONQ 是有财报的，然后盘后呢是大涨超过8.46%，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一直在跌啊，在20这一边见顶，最近人工智能概念开始下去了，所以这个 quantum computing 量子计算来说的话，可能这个需求就是再看一下了。但是我们也可以看到之前这一边这个结构支撑的是非常的强劲，正好这里呢是跌到了这里啊，所以跌到了这个强的支撑的结构里面去，但是这里还是深阴线，不是这么的好看啊。之前这一个五日线呢也是一直在打的，所以这样子一冲的话，第一压力位置在15.8左右，盘后冲到了15.4，其实已经有点接近了，所以要小心一点，因为这个还在调整的一个结构里面不是这么的美丽啊。我们可以看到在布林线之下的。而布林中线呢，正好对 IONQ 来说的话，就是在16左右，也就接近我刚刚看的那个点位。如果站得上布林线的话，可以看一下能不能反转；但如果站不上的话，可能会找到压力，然后进一步的往下线走，也就是12.5这个方向。所以大家要谨慎一点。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英伟达。一会儿我会再看一下那个迪士尼和那个阿里巴巴，毕竟今天走的算是比较强的。英伟达还在这一个区域在做这个震荡，基本上快走到自己的六十这个均线了，在413这一边。布林线来说的话，其实已经打开了布林下沿线这一边了，不是这么的美丽。因为如果打开了这个下行趋势，幅度也变大的话，就是每天可能走这个下行隧道，在更加小的级别，然后就是要等它在日线级别离开布林下限呢，才能开始企稳往上。这里收的也是深阴线，所以暂时来说的话，英伟达不是这么的美丽。如果400整位整数是破掉的话，有可能就是要去测试这一个之前的377这一个区域了，当然这个是比较大级别的一个往下测试支撑，最近的支撑应该是在408这里啊，这里也是有不错的一个支撑，就是看英伟达到了这里会不会离开这一个布林下限，开始往中间开始走平，Disney 这一边来说的话。我们看到今天 CNBC 的晚间的这个头条呢，就是讨论跟 ESPN 的这一个合作最近我们知道呢那个艺人这一边呢也是在罢工的，所以对于流媒体像奈飞和 Disney 来说的话是进一步的一个利好，所以推进也是股价的一个催化剂。当然这一边我们知道Disney 是刚刚做完了这个财报的，昨天直接直播了，然后那个大饼画得不错，主要是因为广告的这个价格往上推了，帮助一下营收，不是代表它的这一个销量有多好，是代表它做了一个改善的一个政策，尽量把这个营收呢，对于 Hulu 和 Disney Plus 这两个流媒体的业务来说的话，是进一步的去推展，Disney 的这一个点位非常的容易去记啊，95和100整数非常的简单，95对应的是缺口下方，100呢是补齐缺口，所以这两个是非常大的点位，就看 Disney 能不能进一步的上去了。Disney 的形态我非常喜欢，因为大家可以看到的，在今天过了之后啊，在日线级别啊，所有的均线变成了支撑，都被它收服了。然后只要它一直是站在五日线之上的话，也就是攻击线，我们就看一下它能不能沿着一起继续的进一步的上攻。好，阿里巴巴来说的话就比较有意思了，因为它也是在一个 falling wedge 里面，然后这里是上沿线，100又是一个整数。所以今天出了一大根这个上影线出来啊，因为大家可以看，跟之前的压力102这一边呢是对齐了，这边财报也还 OK。这里要小心的就是，虽然它在日线级别站上了所有的均线，但是同时呢，这个 MACD 还没有完全的金叉，我今天做的这根线也不是这么的美丽，所以只要它能进一步的站在所有的这一些均线之上的话，能站稳的话就 OK。最怕的就是像这一种的，然后又掉下去了嘛，所以这一边呢，我会谨慎一点。如果它实体能突破102，而且企稳的话，会非常的好。为什么102是一个大的点位？
这里的压力啊，这一边呢也有一个缺口的一个关联。再往上攻的话，一一二是缺口下方，然后上方是一一七左右。所以看一下阿里巴巴能不能进一步的往上去冲。好，今天的视频就先点评到这里了。如果大家有别的喜欢的股票，欢迎你留在写在这个留言区和评论区，记得订阅点赞不要错过的每日更新和直播。谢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次再见。